就是他一直都在，就是他会秒回，就经常碰见人，就是其实我有时候也有这毛病，我朋友给我发个消息，我第2天才回他，就真的是意念回复，就忘了吗？忘了。但是你可能有点双标，我给别人发我希望别人秒回我，他就会秒回，就是你发一个，他马上就说啊什么怎么有在啊，或者什么一直都在，我觉得他一直都在这种感觉挺好的。